小伙子，起来喽！我们已经进入大美中国的西藏地境了，走，我们下去看一看。咪，快点起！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黑娃，我是黑妹儿。两口子开着身后的这一辆蓝牌轻卡厢货，带着一只流浪猫和一条流浪狗，从重庆出发，自驾了11天，今天终于到达西藏地境了。你俩感觉怎么样？怎么感觉你们没得好兴奋的呀？啊，旁边这一条就是金沙江，金沙江的河对岸。我们刚刚从那边过来的，那边就是四川甘孜藏族自治州的巴塘县。今天早上我们从巴塘出发，过了金沙江大桥，这边就属于西藏的芒康，但是离县城还比较远，应该还有60-70公里吧。这金沙江的水太清澈了，和想象中的金沙江浑浊的那个水面不一样呢。这条路还是挺艰险的，硬生生在这种悬崖峭壁上造出了一条路。确实，你看前面都看不见路，只能看见大山，但是在半山腰上硬生生的凿出了一条路。路边这里有加水的，但是我们看了一下，好像没有开关，是直接从河里面怎么上来的，还是怎么弄？这关不住啊！再约狠一点。哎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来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来放。这个家来洗菜、洗脸这些是可以的。318上面很多这种加水点，基本上都没有人。加了之后，直接这里有个2维码，10块钱。走，黑妹儿。准备做饭了，起来！一天到黑像个大爷一样，喊你起来呀，做饭了呀！今天我们吃牦牛排骨。我们早上从巴塘县城出发的时候就买的，本来是想着在芒康找一个好的露营地，在那里过夜的，结果在芒康也没找到好的停车的地方，索性我们一口气今天直接开到了这里叫什么呢？如美哦，开到了如美镇，逛了一圈也没找到好的露营地，就停在这个大货车的停车场。外面还刮特别大的风，这我想着在外面做的话就不行了，那搞些那种沙土在菜里面，我们就在车里面做吧。是吧？这牦牛肉4斤呢，一起做呀？做不完，留一小半，因为这个停车场啊全是泥巴，一刮风的话有尘土。看明天继续往前面走，找好的露营地，你剩的太多了，一些汤汤水水的不好带着走。来2段大葱，几片姜，来点白酒去腥。这几块是他们的，已经煮熟了。起锅烧油，来一勺豆瓣酱。来一块万能的火锅底料，搞里头，姜蒜搞里头，来点蚝油、花椒、白糖，调料一炒香，倒入焯好水的牦牛排骨，哇塞，滋滋冒油了，再来点香料。香叶、八角，还有桂皮之类的，搞里头。高压锅上气压20分钟。好吧，
闻到香没得？闻到一个香没得？你闻到香没得？啊，太香了！下面有豆腐和冬瓜打底，高里头，哇塞！小贝贝，孩儿，我给你安排上。这婆娘真好。就好这一口嘛，哎，够了够了够了。就出门在外呀、咱就来点这个。哎，全部。给黑妹找一块瘦点的，哎，这块可以。吹一下，看烫不烫，看软了没得。好像还差点感觉呗。哦，有筋，这里有筋。感觉味道还不错。我压了20多分钟哎。哎，好像是有一点点，哎，差点火候，但是能吃得动了。基本上就行了。来，黑妹儿，干一个，庆祝我们进入了西藏。来，咪咪，来，火锅，来，火锅在那边。真棒，来。我来尝一块看看，感觉还行哦，这个。可以吃豆腐。可以吧？可以了。你再压5分钟的话，太软了，就没得那种嚼劲的，就不香了。这块吃了，差点长到我眼睛了就。会。那个豆腐都很入味。好的，在这里等着，等我们吃了来，好不好？等我们吃了。啊，这里已经给你们剪好了放题的噻，听话噻。来，这两个来。多吃肉，多吃肉。豆腐你吃了块没得？吃了呀。豆腐入味了。这个冬瓜怕没有？没有。冬瓜还没有怕。还注意哈哈。吃肉吧，这块是骨头。骨头我怕的是啃不下来。买的时候我故意叫那个老板给我们宰小块一点，有的时候你不给他说的话，给你宰这么大一坨家里，那个拿来一人整2坨就差不多了。要火锅。哎，行，你们也先吃点吧，好吧？过来一点。一人来一块哦。咪咪，这里，火锅，好嘞。等着了哦，等着了，等我们吃了来。这个小家伙，有他们在一起呢，会热闹很多。来。你都不喝饮料的噻，是吧？开始分了哟，火锅底，米不能吃的太多。来米，我给你搞点瘦的。不是米吃多了，它太小了嘛。再来一点猫粮。准备了，别打了。准备好了，别打了，都有嘛，这里弄好了的嘛。米，你一直没得规矩的，你自己先吃。火锅，你有规矩对吧？哎，火锅宝宝真棒啊，真棒！3、2、1，吃！看着咱家火锅吃饭是真解压。今天这伙食满意不？火锅？他说可以哦，黑哥。咪，你呢？咱家咪咪细嚼慢咽的哦，慢慢吃，慢慢吃。这俩小家伙，黑妹儿准备睡了？准备睡觉了。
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我们这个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